大家好，我是老肉。之前咱讲龙虾的时候主要讲的是波士顿龙虾，有2个大钳子那种，市场上很常见。不过从生物学分类上来说呢，这家伙是属于海螯虾科的，并不是真正的龙虾。相比之下另外一种也很常见的澳龙，就是来自龙虾科的货真价实的龙虾了，全名叫澳大利亚岩龙虾。说这岩龙虾虽然没有大螯，不过头上的长触须很拉风，跟大圣的凤翅紫金冠有点像。不但肉质鲜美，而且装盘效果也非常不错，绝对属于是高档食材。一般来说2-3斤一只，大的能有5-6斤重，整只的价格还是相当昂贵的。在这么一个行情之下呢，咱接下来要说的事儿就很奇葩了。说有人竟然把非常罕见的20多斤一只的巨型澳龙都给扔掉了，而且是几百上千只的那么扔，想想都觉得肉疼是吧？到底是芝士不甜还是蒜蓉不香呢？咱们一起去看一下。说塔斯马尼亚岛在澳大利亚南部，岛上的塔斯马尼亚大学是澳大利亚最古老的大学之一，有100多年历史了。克莱格·约翰逊教授是塔斯马尼亚大学的一名海洋生态学家，他就是刚才咱说的可能不爱吃龙虾的那个人。当然了，是不是真的不爱吃先暂且不管约翰逊教授的实验室里呢，倒是成箱成箱的养着好多龙虾。而且这些龙虾都是从其他海域的深海里精心挑选出来的，每只都在20斤左右，少说也得有几十岁了。教授说只有这么大块头的才符合他的要求，也就是说明明要把它们扔掉还挑肥拣瘦的，实在离谱。那么教授到底要干嘛呢？原来他把这些巨大的龙虾扔回到海里，是让他们去执行一个任务。这个任务一说出来估计好多吃货朋友们就更上头了。什么任务呢？教授竟然让龙虾们去吃光海里的海胆，是这么一个任务。好吧，您把大龙虾浪费掉就不说了，居然还让他们吃光海胆。要知道海胆也是咱们吃货的最爱是吧？怎么能这么暴殄天物呢？实在不像话。那么要想搞清楚派龙虾去吃海胆是个什么逻辑，就得从海带说起了。海带大家都不陌生在东亚地区它是一种常见的食材，属于褐藻纲海带目海带科的海带属。不过咱今天要说的海带并不是拿来吃的那种，海带科里面还有一个分类叫巨藻属，它们是世界上最大的海洋植物。有多大呢？说最高的巨藻能长到60多米高，每天就能长30到60厘米，所以很容易长成一大片，在海底形成森林，也就是海藻林。各种各样的海洋生物都以海藻林作为栖息地，所以它跟珊瑚礁的作用差不多，也是海洋里非常重要的一种生态系统。那么塔斯马尼亚周围也有茂盛的海藻林。说巨藻的叶子铺在海面上就像地毯一样，按照当地人的说法有些海湾你直接踩着巨藻的叶子就能走过去，非常夸张。有了茂密的海藻林，就保证了生物的多样性，好多很有特色的动物都生活在海藻林里。你比如极度濒危的红手鱼，就是塔斯马尼亚海藻林的特有物种，目前可能只有几十条了，情况很不乐观。另外还有像是带冠草鱼草海龙这些动物，连自己的长相都长得跟叶子似的，它们也只生活在海藻林里，所以海藻林就形成了一个别的地方都没有的非常独特的圈子。不过最近10几年呢，塔斯马尼亚的海藻林有大麻烦了，这个麻烦的名字就叫海胆。有观众可能会好奇说海胆这玩意儿个头也不大，平常也不怎么动弹，有可能会威胁到几十米高的巨藻吗？还真就是这么回事儿。而且放眼全世界的海洋当中，海胆都称得上是巨藻的头号克星，以至于科学家们还专门搞了个名词儿叫 Urchin Barren 海胆荒漠，说的就是海藻林被海胆吃秃了的事儿。现在塔斯马尼亚的海藻林呢，就遭遇了海胆入侵，尤其是东南海域，大约1半的海藻林都被吃光了，有些海湾甚至损失了95%以上的巨藻，彻底变成了荒漠。可见这海胆的破坏力是有多惊人是吧？所以接下来咱先来了解一下海胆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存在吧。海胆可以说是海洋里面最普遍的动物之一了，总共有1000多种，从潮间带到几千米深的深海里都有。它们最标志性的特征就是浑身带刺儿，虽然有些刺儿长，有些刺儿短，不过大多数都是个刺球的造型。海胆的嘴长在刺球下面，平常看不到，最上面有个小孔隐藏在刺儿里面，那是它的肛门，一个口进一个口出，跟海参差不多。在生物学分类里面呢，海胆属于棘皮动物门的海胆纲，你像是海参海星这些家伙都是棘皮动物。
棘皮动物有个共同特征啊，就是五福对称性。什么意思呢？看海星就知道了，在5个方向上对称就叫五福对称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海胆就是一个刺球，从哪看出来是五福对称呢？有经验的吃货朋友们相信一下就能说出来。没错，咱吃到嘴里的那些黄澄澄的，有点甜又有点咸，还有点奶油味的海胆籽就是分5瓣的。不过呢，管它叫海胆籽其实不准确，因为那并不是海胆的卵。你想啊，不管是母海胆还是公海胆都有那玩意儿，怎么可能是卵呢，是吧？实际上那是海胆的生殖腺，也就是卵巢和精巢。从颜色上来说呢，一般母海胆的颜色更黄一点，公海胆的之所以颜色淡，就是因为有精液掺在里面造成的。大家下次吃的时候可以注意一下。另外还有个地方也能看出海胆是分5瓣的，就是它的牙。海胆一共有5颗牙围成一圈，吃东西的时候啊，一开一闭的，跟相机快门有点像。那么说到吃呢，大多数海胆都是素食主义者，以吃海藻为主。塔斯马尼亚的巨藻就是当地海胆的最爱。不过有个事儿啊，就太过分了。说这巨藻虽然几十米高，浑身上下都可以吃，怎奈海胆们也不会游泳，也不擅长爬树，所以基本只能趴在最底层，抱着根部啃。说巨藻身上啊有很多保持直立用的小气囊，所以海胆们刚啃断一颗，它就浮上去了，被逼无奈的只能再去啃下一颗，非常浪费，很像是伐木工砍树的感觉。这也就是海藻林最怕海胆的原因。当然了，海藻林一直都好好的，最近10几年才出的事儿，所以归根到底呢，海胆打哪来的才是关键。说塔斯马尼亚周边啊，原本没有这么多海胆，这些海胆以前更喜欢待在靠北一点的地方，那边更暖和一点，所以这就不用问了，肯定又是海水升温的锅啊，是吧？根据科学家们的监测结果呢，塔斯马尼亚的水温在10年之间上升了1.5摄氏度。1.5这个数字虽然看起来不大啊，不过对于整片海域的水温来说已经很大了，已经满足了海胆的居住要求。尤其是对于海胆来说啊，这儿的巨藻实在是太丰盛，以前从来没有吃过这么饱的饭，一个个吃得膘肥体壮的，就光想着生儿育女。雌性一排卵，雄性一排精，在水里这么一混合，一群小伐木工就诞生了。长大以后继续伐木，一点都不累。好吧，既然说到了入侵，就得说说天敌。海胆在自然界的天敌啊也不少，别看这货浑身带刺儿，感觉很无敌啊，其实那些刺儿吧也没那么硬。从成分上来说呢，都是碳酸钙，跟鸡蛋壳差不多。你比如常见的刺冠海胆，外号叫魔鬼海胆，名字很霸气，刺儿能长到30厘米长，看起来就很厉害。不过实际上呢，它的刺儿都是中空的，又细又容易折断，所以还是有不少鱼敢欺负海胆的。比如一种叫新斑叉鼻豚的河豚就爱吃海胆，上嘴就咬，根本就不管你刺儿不刺儿的。还有一种斑鲫鱼呢，甚至连壳带刺儿一起嚼了吃，是不是为了补钙咱就不知道了。那么要说塔斯马尼亚的话，海胆最大的天敌就是岩龙虾。岩龙虾身上的壳比海胆还硬，完全都不怕扎，可以放心大胆的去料理它。不过呢，正如大家都知道的那样啊，岩龙虾实在是太受欢迎了，所以也就不可避免的遭遇到了过度捕捞。海胆泛滥地区的岩龙虾数量只有自然水平的10%左右。面对已经杀疯了的海胆家族，剩下的老弱病残们就明显有点力不从心了，迫切需要援军进行支援，因此才有了约翰逊教授投放岩龙虾的项目。为了尽快看到效果呢，先头部队都是10公斤左右的大龙虾，一个是吃得更快，另外一个也更能生，有这么2个考虑。说到这儿啊，有观众要问了，说既然龙虾减少，海胆泛滥，那咱就改吃海胆不就完了吗？还搭上那些龙虾干嘛呢？这个事儿吧，其实没那么简单，具体原因咱待会儿再说。接下来啊，咱再来看一个奇葩事儿，说美国西海岸的海胆呢，把自己的天敌都给整郁闷了。说加利福尼亚海岸也有海藻林，自从2014年以来呢，也被海胆霍霍的差不多了。大片大片的紫海胆就像海底蝗虫一样，把巨藻吃了个干干净净。原本生活在这儿的肉食性鱼类都走了，所以导致海星大量泛滥，把仅剩下的一点残羹剩饭也都一扫而光，把这变成了名副其实的海胆荒漠。好吧，跟岩龙虾的道理一样啊，海胆这么猖獗，大概率就是天敌出了问题啊，是吧？那么在当地海藻林里负责吃海胆的是谁呢？要说第一责任人的话，那一定是海獭。海獭这家伙非常聪明，
它会把贝壳啊、海胆啊这些带壳的、带刺儿的东西都在石头上砸碎再吃，相当的巧妙。有时候干脆在肚子上放块石头当砧板用，一边仰泳一边砸吃的，也算是会用工具了。那么生活在美国西海岸的海獭亚种呢，叫南方海獭。18、19世纪的时候啊，因为商业捕杀的影响，南方海獭差点就灭绝了，曾经只剩下50只左右，后来受到保护之后，才逐渐的恢复到了3000只的水平。虽然数量是上来了，不过有个现象让科学家们很头疼，就是现在这些海獭呢，都集中在靠近河口的一个很小的范围里面，完全没有扩散开的意思。就算是海胆荒漠那边满地都是海胆，放开了随便吃，他们也不去，就守着河口沼泽的那1亩3分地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科学家们发现了背后的原因，说局部海胆爆发之后啊，那片巨藻森林就会变得很稀疏，这种地方海獭一般不愿意住，跟吃的多少没关系，主要是稀疏的海藻林啊，它就没有隐蔽效果了。海獭怕的是谁呢？主要是大白鲨和虎鲸这哥俩。虽然这哥俩吧，平常吃海狮、海豹多一点，不过海獭在水里的形态跟海狮差不多，经常被虎鲸和大白鲨误伤，所以海藻林不够茂密，容易暴露自己的话，它们就会走。河口沼泽盐度低一点，虎鲸和大白鲨不爱去，非常安全。也就是说，海胆通过吃巨藻，还顺便把自己的天敌给赶跑了，哪有这样的好事是吧？这也就是他们所到之处寸草不生的原因。海藻林第一颗星绝对当之无愧。好了，回到刚才的话题，说既然海胆这么泛滥，那咱们抓来吃不就完了吗？有什么问题吗？哎，还真有个问题，就是海胆荒漠的那些海胆啊，它是没有食用价值的。海藻被吃光了之后，它们一直都处于忍饥挨饿、营养不良的状态，基本没长生殖腺，就算捞上来也没人要。除非怎么办呢？除非你得喂它。说到喂它，咱就不得不提日本神奈川县有名的卷心菜海胆了。说2000几年的时候啊，神奈川沿岸的海藻也遭遇了海胆荒漠，最多的地方1平方米能有100只海胆。因为没有价值，所以渔民们也不想去捕捞它们，一直也没什么好办法。后来到了2015年呢，神奈川县水产技术中心上了个项目，研究能不能养殖这些海胆，把它们养肥了就可以卖钱了，是这么个思路。不过啊，喂海胆吃什么是个问题。研究人员最早尝试了粮食路线，什么米饭啊、面包屑啊、乌冬面啊之类的，效果不是很好。后来就改走蔬菜路线了，白菜啊、菠菜啊、萝卜叶子什么的都试过，最后终于发现了海胆的最爱，就是卷心菜。一般来说呢，养殖海胆的大多以喂海带为主。不过一个是海带来源的问题，一个是连续喂海带的话，海胆过段时间就不吃了，这个比较麻烦。卷心菜就没有这些问题了。研究人员发现啊，海胆特别爱吃卷心菜，而且总也没够，能一直吃。说一个1.5公斤重的卷心菜喂给80只海胆，大约3天就能吃光。有个实验在海里放了一堆海藻，放了一堆卷心菜，明显卷心菜那边聚的海胆更多。而且更巧的是什么呢？就是神奈川县啊，刚好就是卷心菜的种植基地。每天因为品相不好或者外层剥掉废弃的量就有10%左右，这些都可以废物利用拿来养海胆。然后还有巧上加巧的事儿，就是当地海胆在每年的4到6月份发育自己的生殖腺，这段时间喂它们效果最好。卷心菜呢，也刚好是在这个时候上市，简直就是天意啊，是吧？而且研究人员还说了，说吃卷心菜长大的海胆呢，味道更甜一点，氨基酸含量也比普通海胆高。在试吃会上，连不爱吃海胆的人都觉得还不错，实在是太完美了。好吧，虽然不知道是不是真的这么完美啊，不过神奈川县还是很看好卷心菜海胆的。2020年的时候，他们正式注册了卷心菜海胆的商标，准备大干一场。卷心菜到底能不能成功的解决海洋里的生态问题，咱们就拭目以待吧。好了，说了半天海胆搞破坏的事儿，最后也该说点正面的了。1970年代的时候啊，一种来自东南亚的海藻被引入到了夏威夷的卡内欧伊湾，本来是当做经济作物的，结果没搞成，后来变成了入侵物种，严重破坏了当地的珊瑚礁，得了个绰号叫窒息海藻。2005年的时候呢，环境保护人员研制了一种类似真空吸尘器的装置，用来清理这种窒息海藻，效果相当不错，据说每小时能吸360公斤，很快就能清理一片珊瑚礁。不过也有个问题，就是礁石缝里的海藻啊吸不出来，所以过不了多久就又长满了，没完没了的。怎么办才好呢？
终于轮到海胆登场干点正事儿了，吃海藻是他们的强项。研究人员建了海胆育种场来培育海胆苗，通过专业的技术孵化出了大量的小海胆，然后从2011年开始，陆陆续续的投放到了卡奈奥伊湾里，很快就看到了效果。从最开始的1000只，到后来每年投放10几万只，截止2020年12月份的时候大约已经有60万只海胆被投放到了海湾里，预计到2025年就能清光所有的入侵海藻。海胆家族也终于光荣了一把，实在是太可喜可贺了。当然了，等过几年任务完成之后呢，也不可能放任他们留在海湾里是吧？最后的结果那也是可想而知的，咱就先不提了。那么除了这件好事之外海胆对海洋里的一些小动物也很有帮助。你比如有一种螃蟹叫油面关公蟹，至于为什么叫这个名字，看它背甲上的图案就知道了。这油面关公蟹的英文名叫 Carrier Crab， 搬运蟹。搬什么呢？就爱搬海胆。搬运蟹走路只用前4条腿，后4条腿喜欢朝上举着，搬着一个海胆。至于原因就很明显了，可以增加自己的防御力，吓跑捕食者。那么对于海胆来说有没有好处呢？也有。你想本来爬一天可能也就爬个几十厘米，搭上搬运蟹这趟快车之后呢，瞬间就能来到一个新地方，找到新的食物，还是很不错的。它俩可以算得上是互惠互利的共生关系。另外，如果你仔细观察呢，有可能在海胆的刺儿里面还能发现几条小鱼儿，大家相处的非常和谐。这么看来的话，海胆的人缘还是不错的。所以说海胆归根结底只是按照 DNA 的设计来行动，它也只是非常本能的想要生存下去而已。至于有没有破坏到环境，并不是它在意的事儿，说它对环境有害就过分了。不过同时呢，作为食物链当中的一环海胆终究还是会被端上餐桌的。对于这件事儿，希望他也不会太在意吧。